你做道路力，你做动平衡，你把车轮整个换了，还是解决不了的原因是，我们来举个例子，那车上震动实在太多了，各种部件都有可能。如果说现在车开到120公里每小时，方向盘有抖动啊，大家第一步做的是什么？我相信可能很多同学肯定会说，先做动平衡，没有错，80%甚至90%的店都会先去考虑做动平衡，做了动平衡还是不行。那接下来大家会做什么？我看到了另外一个词语叫道路力。道路力呢，其实是一台非常高级的轮胎测量仪器，它会模拟实际路况来感知这个震动，但是它能做什么呢？也只能让你去匹配轮毂与轮胎之间的关系来做一个调整。那道路力做了，或者是说把4个轮胎都换了还不行怎么办？换轴开始了，轴承、传动轴来一套，刹车阀也来一套。那我刚才说了，震动它有2个维度，一个是我们刚才说的频率，一个是大小，对不对？如果说某一个震动它的大小已经很大了，甚至已经传到车里面了，那这个频率是不是可以被测出来？就用我们的震动传感器啊，非常的简单，它就能告诉我们现在你所感知到震动的地方的它的震动的大小是多少，它震动的频率是多少，直接就能告诉你了。有了这样一个部件之后，接下来震动呢，就像你修电器故障一样简单了。为什么这样说呢？它是不是告诉你是哪个频率啦？是不是就跟你读故障码一样啦？那这个故障码它会指向于轮胎，指向于传动轴，指向于发动机，它就会显示一个字母。那这个字母呢，就类似于你读到的一个故障码。那一呢，这个故障码它的意思呢，就是代表是跟这个震动呢是发动机相关的。也就是说，如果你读到了 E， 那就是跟发动机相关的。那如果你读到 T 呢，就跟车轮相关的。那还有一个故障码呢，叫 P， 就是传动轴相关的。这里要给大家普及一下，我们修到现在很多的车，我们的车主去修震动都以为就是一个震动，其实并不是这样，这个震动可能来自于多个震动。这也是为什么有些震动这么难搞，就是因为它有2个故障码、3个故障码、4个故障码。如果你只盯着轮胎，你做道路力，你做动平衡，你把车轮整个换了，还是解决不了的原因是它还有其他的故障。那既然能读出故障码之后，那接下来该怎么办呢？